什么是人生寄托？人生寄托呢，就是你找到你很想做的事情，那么你做了会开心，你做了会把你一路以来的烦恼减低。开始的时候，我做那个影片呢，原本呢，我是想要帮助那一些可能有一些人想不通啊，或者是没有一个人生寄托啊，或者是说你觉得你的人生很无趣，就是烦的很多事情都做不好了，所以我就有做这些影片，放了几张照片，播一些歌，在那个片子里面，原本是想要帮助别人的，哪知道原来我自己本身也是有烦恼，然后自己做的影片反而帮了自己。当一个人他有烦恼的时候，你会选择很多的方式去寻找，包括你。跟人家聊天呐，还是什么，还是可能你去休息啊，等等。最简单的方式就是，你看那个影片，你不需要去想那么多，播那个影片就好了。你就是看了，看了之后呢，可能慢慢的心情会比较好一点，然后比较没有那么多担忧了。可能目前的问题你是解决暂时还不能解决，至少我这个影片是。以很平静的一方式来，希望说大家看了之后会有另外一种想法，可能会舒缓你的心情。朋友和家人的话，你只需要在他的身边陪伴他，那个时候他可能也没有那个心情去跟你聊，只不过他需要的是有一个人陪伴，陪在他身边。以前我都在寻找着什么叫人生寄托，其实人生寄托呢，很多时候都是在我们的心里。我们自己本身想要干嘛？因为很多时候我们都在想别人怎么看我们，别人怎么想我们，我们所做的东西是不是会影响到别人？太在意别人的想法，变成你有很多顾虑，这么做别人会有意见，然后这样做又不行，那样做又不行，就变成你本身会有很多的烦恼。其实这些烦恼都是自己拿自己找来可能可以去冲个凉，也或者是可能吃一些好吃的你喜欢吃的一些东西呀，食物可能你的心情就会好很多。跟朋友聚会太多，你的心情会，你没办法集中那么你就没办法想一下你到底需要的是什么。这个是我本身对那些有烦恼的人的一些建议希望这些东西可以帮到你们。今天就到此为止了，我们下期再见了。The Baba.